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看你又来了，看风景。还有什么只嘛？你看到对面好多都停在树上。对，你看到。鸭子，鸭子吗？我刚才说那个波等长的，不是说这个。那你口气可不可以改一下？哎，前面石头就有一只啊。对啊，刚刚就在看这一只。